家又要干活了，看我在这个地方，就是我家地下室，然后身后这个呢就是锅炉，在这里。我看有些网友留言说，你们怎么还要自己烧锅炉啊？真差。其实，在德国，一个房子就要用一套锅炉系统。那这个锅炉呢，你可以是木质颗粒儿，比如像我家这种，也可以用 gas， 还可以用油，还有一种就是地热，在地下直接打洞那种，然后取地下的温度上来给供暖，给这个房子供暖。像我们家这个房子就是用这一套锅炉来供整个房子来取暖，像公寓呢就是整个楼用一套锅炉系统来供暖。那一般的情况下比较多的用 gas， 因为它比较便宜。这个就是循环泵，上面有这个电线控制的。整个锅炉这个系统是这样，这锅炉里边烧热的水从这儿出来之后就进到这个罐子里了，进行热交换。但是呢，到这块儿你看它分开了，到这块儿它分开了，直接向下来，罐子里边经过罐子之后，用完的那个凉水也到这儿了。然后这个热水出口从锅炉里出来，这个热水分离部分也下来了，也是罐子里边的凉水和锅炉里边热水它俩混合了，然后进入这个循环泵，加压给打到锅炉里边。为啥这么做？因为如果没有这个掺一半这个热水的话，这个凉水太多了，这水太凉了，进入锅炉之后会产生冷凝水，时间长这锅炉外坏。但是这个老的供暖系统有问题，就是里边长时间运作嘛，里边有铁锈，还有一些脏东西。那水是黑色的，我这个房子就是，我这房子还没加过滤，所以我现在这个泵啊就容易被卡住，我已经感觉到它运作的有点不正常了，我得把它拆清理一下。但是如果找别人来呢，他们可能会说直接说你这个泵是坏了，给你换这一个泵，这一个泵就得是300多块钱，再加上人工还得翻1倍。300多成本呢，还是说光成本？你买这东西就得是300多，而且你自己买，你自己买，他们要是卖给你那更贵了。乘2至少，然后还有那个手工费什么的，反正这个价格一定很高。我同事之前就是基本1-2年就坏一次，然后他就找人，每次都换，后来干脆自己清理，也没啥事。我之前上面这个泵，这暖气这个泵，我之前这个泵卡过一次，我清理过了，然后现在下边这个泵我感觉有点不太对，我要给它清理一下。我也没拆开过，头一次。试试今天。干完之前先把这个电断了，看我那个屏幕亮了，我就把这个电断了。拔电源呢还是什么？没了。一套螺丝刀，一个小水盆，再加一个抹布，因为一会儿要把那个水盆拆出来之后，它是会往上淌水的。还有一个小凳子。其实最好再来个手套。不用，这个手套给我整住。这个地方太小了，我估计你录着都费劲。咱家清理锅炉的那个人可高了，比你高，但是他瘦，然后说在里面钻，不是那个男，你没见过一个年轻男的，然后说这个地儿太小了，半天帮我整这个，帮我整那，让我帮他整。啊，那个扫烟囱那个。对。但安锅炉那个老头，他是一个小矮个小瘦子。但那个男的可高了。现在就是这个泵，这个所有的水泵都是这样，就是这块有2个螺丝，这块有2个螺丝。这个螺丝拧的时候，你要对角线这么拧，一点点松开，把整个螺丝圈松的时候，把这个东西拽下来了。然后在整个干活之前，先下边垫上水盆，抹布也准备好。还有就是把这几个附近的开关都给它关上。好了，现在水就集中在这一小部分了，开始拧这螺丝，这个螺丝啥样的，不知道得扣啥样。顶下看看，6棱。都这么判断吗？啊，这咋的了？你开始数水了，已经开始数水了。不行，
净，它出水出的不漂亮。那咋叫漂亮啊？喷射？不是，我得把旁边的保温棉撤掉，保温棉都湿了，要不。好了，螺丝拧下来了，看看拆了啥样。哎，这水挺干净啊。不黑。这水挺干净。哇，看这里边，来你近点看。哇，看没？我就说它这里边有问题吗？已经这么黑了。你非得拿手。你看那个泵拆了之后，如果它有时候卡住了，你需要用手动这样把它转一转，因为它只是有一些小颗粒把它堵住了，你这样动一动就把它活动开了。看这里边太埋汰了，这个必须得清理。你看这些，我这套系统一定要安一个那个过滤那东西。还有就是每次拆的水泵清理，其实最好是同时换一下这个胶皮垫圈，但是我这个没买。我今年先这样，下次再拆的时候，我争取时间把配件都一起买了。就是清理一次就把这个垫圈换一下，那个就先让它那么躺着，没事不用管它。然后下来这个，拿抹布擦。这么暴力就直接擦呀？你看这些黑的东西，就是他们阻止这个泵来转。你看，正常这东西应该是金属色的。都这么多了，这就为什么它那个咱去年泵口它吱吱响，你知道吧？有时候转的那个听那声像撕心裂肺的似的。好埋汰呀，是不是？对。还行哈。你看我这个位置裂了，我这个裂了，这应该是打到水里边的气泡或者颗粒什么，反正它是坏了，这东西得换。但暂时裂这么一点，还能抽先用的吧，我也不能没有用的，我过一段时间买一个。这东西过保了。清理是完事儿了，但是发现那个泵里边的叶轮裂了，这个东西将来还得换，尽快吧。先把阀门打开，暂时没摸着漏水，还行。这就好了呗？对，现在等它运转吧，看一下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只是清理这循环泵，大概20分钟。20分钟一个半拉点就够了。锅炉运转了一段时间，看这里灯亮了，说明一切正常。接下来我们家锅炉就可以正常运转了，像暖气也好啊，还是说热水也好，都可以正常使用了。那咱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